这丛番马。有啥物无共款吗？拢无共啊！你看迄丛，迄丛万过啊，正常拢加两个。迄丛啊，万过啊。啊万过，那无用掉，万过毋是无啊嘛。啊，对，爱袂用掉。啊，这丛呢？啊，这丛着，你看伊生偌济，一卡着分做三枝啊。只着分三枝。这是另外一丛吧？同款的啊。这伊又会紧出来啊。哦，紧伫遐，伊紧出来啊！哦，只分一支、两支、三支、三胞胎啊！伊只一支佫生两支，这肯定等下慢起来，肯定较食顺啊，应该拢无味啊！伊也无食迄落啊，啊这嘛是，只即丛这阵肯定拢唔知，根本都等下慢起来你就知影，拢无味。啊，这嘛拢无味啊！这有吧？这拢无味吗？看这个有无啦，这个啊，甲这个有可能正常的是可能这两个是同主要的啦，啊，这可能拢另外。所以这人的连体音，这就是类似连体音。起笑伊啊，用个安尼，得健康着，我嘛唔知，正常妈妈怎过安尼。哦，种遮久，一翻袂第一届种就是种连体音呢，佫是怎样起笑，佫是三胞胎连体音呢。啊，来慢起看麦啊！我看慢些。分解啊！来慢起来，看味无啊？若无味，等下都慢慢起来，看有顺无？看伊结果，应该无啊。因为无饱啊。无饱呢。你甲看，伊拢，个哩拢骨尔。这种嘛是假种诶，你看。无味。一粒味都无。哎，开开慢起来，看有顺无？啊，慢慢起来。这也无效啊。啊，控味啊。控味。会当控韵味啊，来啊，听我搁慢。我都无手要叫起来控。等下咧。啊。慢者，应该是去通关通大个无，过来拢无啊啦。看我都食顺无？哦，这个较软哦。嗯，这当沙沙的当温白醋。对啊，等等的吗？免啦。啊，这那这丛这嘛三枝呢？这嘛是拢。哎，这拢看有顺通食无？哦，棒。应该无味啊。无味爱买味啊。讲无玉米啊，玉米，迄啰台语要怎讲？番麦啊，番麦，系啊。啊，现在阮同事会讲玉米，直接番的啊，迄啰袂晓讲台语的。我拢讲番麦较济啦，啊玉米。伊啊，即一斤出来，佮分三支，一两三，大概慢下几支，即拢无效啦。有诶，那较细丛，你都要甲伊分出来，先甲用掉，安尼看营养集中无？即摆营养分散诶，拢未无营养啊。手啊，叫我出。忙，我穿短裤。先甲慢慢落倒啊，先甲弄个白白。哈，弄好啊。无你等下用好，先甲慢慢落啊，白白较白啊，先慢落啊。好棒，棒伫咧飞。即起嘛甜甜嘛，我着食米啦，我着食骨，空看有米未？这不好啊！我那个啊，
阁有吗？遐七层阁有啊，后壁阁有啊。有一丛生袂少呢。即等于是一丛啊，等于三丛。一丛啊，一个剪出来。无啊，啊后壁咧，慢些，这个咧，这个无啊，无啊，有吗？无啊吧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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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拢生骨啦，拢骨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。十四岁啊，生十四岁无比个，这可能会当食心啦。好，就安尼，你讲白白吗？啊，这水啊，这会当食食玉米笋啊，这就是正常玉米笋安尼有无？嗯。较油安尼，这个较油。搞这个。做玉米笋呀，啊，像你可能炒啥的，看有味无？好，再放白米。要落来，要入来啊。好，安尼。好，结束。